张文秀你好，祝贺你获得此次本届世锦赛的银牌。想请你谈一谈今天的感受。我今天真的是非常高兴能拿到一个银牌，毕竟前几届我已经拿了。然后前几届我已经拿了3届是铜牌，但这届我把颜色换了一下，虽然没有拿金牌，有些遗憾，但是我已经很努力了。从就是2008年在鸟巢比赛，然后今天再次回到鸟巢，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感受？我觉得是一次给我一次很好的机会吧，毕竟鸟巢，2008年奥运会的时候我也参加了，当时是第3名，所以能重在鸟巢比赛，我觉得，还是想证明一下自己吧，今天也非常不错，达到了一个银牌。从世界第3名到今天的第2，就是银牌，能谈谈这段的历程吗？就自己的这个经历和努力。我觉得是非常的不容易，毕竟，我已经参加8届世锦赛了，不是每个人都有这样的机会，也不是每个人都能坚持。我觉得是我的梦想一直让我坚持下来了，所以我很想证明一下我自己，并不是说非要投多少成绩，但是我觉得让自己不后悔，我觉得就是很好了。能谈谈你的梦想吗？那当然是世界冠军了。好的，谢谢。